圣经是在130篇，从129篇开始就讲到上行的扩大。那我再想一想，刚刚看到弟兄姊妹讲说，当时我们在追求这个上行诗的时候，应该是在2年前，应该是在2013年，好像也差不多就是大概是6、7月、8月，应该就是在亲子特会之前，那个时候为着预备2013年的亲子特会，我们一般的社区弟兄姊妹，一面预备这个特会，一面我们就开始追求这个上行诗。算一算到今天，差不多快2年，到今年8月就2年。我不知道当时2年前，当我们在这里追求上行诗的时候，在座弟兄姊妹有多少人在？2013年那个时候，我们还是在那个什么景田路，最早在景田路会所，我们第一次在景田路会所。好，我们举个手。15位，好，谢谢。当时好像不止15位，40位，是不是？对，当时有40位。2年后的今天，剩下15位。好，那我是很有感觉，因为当时讲到上行诗，你看经过2年，亲子特会都已经过了2次了，特会1次就1次的过去，我们的上行诗还在讲，我们的上行诗还在追求。换句话，特会是可以过，但是这个上行的负担是应该要一直持续。我是觉得主要，特别是我们社区的弟兄姊妹，在我们的教会生活中，当然第一个不应该是绕行，对不对？像以色列人在旷野里面绕圈圈，对不对？绕来绕去又绕回原点。那当然不应该也只有前行，对不对？更应该是上行。换句话说，我们进入的经历，应该是不仅仅是往前，1年过1年，年岁又加1岁了，亲子特会又多参加了1次，不能只有这个经历的累积，而没有经历的拔高。我不知道弟兄姊妹的感觉如何，特别是我们社青我们的这个，因为一到职场里面，真的日子是一年一年过，所以我们也才学生觉得我们需要有学期制。学生他大1升到大2，大2升到大3，他是觉得他一直是往上升的，对不对啊？从大4到研1到研2，他的感觉是一直往上去的，因为他有一个目标，最后就拿到一个文凭就毕业。一到在职的时候好像这个上行的感觉就不是那么明显。当然这个上行不是指的我们在职场的那个地位上行，也不是职场薪水上行，当然更不是指的我们的体重上行，这个腰围上行，对不对？那所以我是觉得，特别是我们新的弟兄姊妹特别是我们在上行诗的时候，你看从第一阶段从意向到奉献，从奉献到第3阶段就是享受，从享受到这个阶段就讲到扩大。换句话说，在我们身上，或者我们对我们自己，应该有一个期许，就是主你在我们身上的经历是要在扩大。当然，这个扩大，我们常常不知道，主常常兴起一些环境，是为了叫我们被扩大，以至于我们就缺少一种的回应。比如常常也许主在129篇里面，他也兴起了一些敌人屡次苦害我，但是我们不太懂，为什么会兴起一些身边的人也许是同事也许是上司在那里似乎对我有一种无理的对待，在这样来苦害我。那其实神的目的甚至叫他们神也许可。使这些恶人在我们身上，在我们的背上扶犁而根扶犁而根这一节圣经是很宝贵的一节弟兄姊妹，我们常常应该不要忘记这一节这
篇的这个第3节，对不对啊？在我背上扶犁而根的犁沟甚长。第一个，我们并不一定愿意让人在我们身上来根；第二，你要根，我也不一定让你根的这么长。就是我们刚刚所说的，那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讲这个社青丢怎么样，也不要轻易的换工作。换工作是需要引导，要换是因为上司在我犁背上跟我，对不对？这个我不让他跟，好，那我就换，对不对或者是有同事在那里整我，所以呢我就换。那像上一次我们在平市321的那个这个乡条里面，我不知道有没有印象，在潮州有一个弟兄，对不对啊？他做一个见证，是不是？整1年的时间在月光，就是被他的上司羞辱。那有这个前1、2个礼拜，在跟他聊到这件事情。我说你在那边留多久？1年。我说很好，1年是很好的一个时间。有些人经不住这样的羞辱，我明天就不来。我薪水都不要，去。所以我就遇到过这样的一个还是我的小条，我薪水都不要，他不需回去拿那个薪水，我送他，我奉献，我算是帮他做的，他越讲他里面的气越大，这就是今年这个世代的青年人，不爽就换工作，对不对？我的背哪里可以让你随便？犁过，是吧？还有犁得甚长呢。我们弟兄犁了整1年，让这个上司在他背上犁。感谢1年之后，的主宰带他到另外一个工作。现在教会生活非常是吧？阿门我觉得这就是主宰的。那有这样129天的经历，才会有130天。第1节，刚刚弟兄所说的，我从深处向你呼求。这个扩大是在你这个深，对不对？我如果不深，我就很大。要大必须深。刚刚弟兄在讲的时候，我就想到在旧约里面有一个人叫大卫。你看这个大卫，他一生，他到后来做王，大家都觉得哇，他是大卫王，对不对？他这个人何等的大，统治整个一个有大国。但是你要知道，他年幼从初期的时候，神在他身上那个犁沟是跟的多深多长，对不对？第一个是他的父亲就在他身上跟，你是全家老八最小的，对不对？也许在父亲眼中就是瞧不起他。所以你怎么知道？当撒母耳来高这个要高大卫，要高这个犹太王以色列王的时候呢，他爸把7个孩子都找回来，就老八，他觉得这个不可能是他的，对不对？撒母耳要高，我前面有7个儿子都非常优秀，你就是说这个老八继续在田里面放羊，你就知道他父亲对他不是那么看重，而他的哥哥们呢更是瞧不起他，对不对啊？等到这个他哥哥们，这个大哥、2哥、3哥都是非常优秀的，被选为这个扫罗的这个什么战士，对不对？勇士，对不对啊？大哥、2哥、3哥都被精选为扫罗的勇士。那等到后来这个歌利亚来骂阵的时候呢，这个扫罗他爸爸是说，你去看看哥哥们好不好，带点东西去慰劳他们，对不对啊？结果大卫就好心拿东西给哥哥们，然后看到歌利亚人在骂阵，他就打抱不平，他说这个外邦人歌利亚怎么可以向我们永生神骂阵，而我们竟然没有一个人反应？他哥哥们一听就很气啊，你这个讲话拼命的瞧不起我，你算哪根葱啊？对不对？就在那里就轻视，然后你来就是要看笑话的，是不是啊？你爸爸给你养那几只羊，
在哪里？你还不赶快回去啊？养你的羊，你来这边干什么呢？这边说风凉话。那再来就是他，等到他跟随扫罗的时候，扫罗在他身上对付的多厉害，到最后连他的儿子押沙龙，对不对？都在他身上。最后他是被他儿子背叛的儿子，这个追杀，你就知道他这个做王之前，就是在他的躯壳里面有很多很多的环境，在他身上有很多的对付，在他身上那个犁沟真的是深长。但是感谢主，像我们就所说，这些犁沟到后来就成为一个积水的一个容器，让生命能够留在。然后后来我后来就再去翻一下这个诗篇里面，大卫的诗里面，从第3篇还是第4篇开始，大卫一直就在强调一件事，他说我呼求耶和华，我呼求耶和华，被他的儿子押到追杀的时候，他说我在这里呼求耶和华。哎呀，也许圣经实在是没有办法还原当时的景象，我相信大卫当时的那个呼求是非常沉重的。是真的是从深处在那里向耶和华有一种呼求。感谢主，这些对我们都是益处，对我们是一个成全。我觉得特别是我们社区弟兄姊妹，哎呀，耶稣啊，2年的时间我们换血已经是换了2/3。哎呀，这个我刚刚读到这个129篇的第2节，从我幼年以来，敌人屡次毒害我，却没有胜过我。我每个社区弟兄姊妹都说，从我自高雄以来这个敌人屡次毒害我，有没有胜过？1/3胜过2/3，我不知道，也许到外县市工作那就还好。如果还在高雄，竟然不在我们社区住，竟然是不是也不在教会生活中呢？那的确是值得我们来提醒。我觉得我们在座弟兄姊妹，除了我们在座之外，还是应该关心我们的同伴，在我们同居的同伴们，若是你知道他这段时间教会生活不是太稳定，鼓励他们先来这样的追求。我们这段时间一直传福音，但是我们不能一直只顾福音而忽略了在我们身边还有许多我们的同伴，我们需要在我们这个有限的时间里面，我们关心他。然后另外一面，我觉得这段时间是大好黄金的机会。如果你觉得你的背上都没有人跟你过，都没有人打你的左脸，让你右脸给别人打，我建议社区弟兄姊妹拿10张福音单张，走到马路上，你就会经历什么叫人打你的左脸，连右脸也要打。当你发单张给人，被人拒绝1次，拒绝2次，被人白眼色，被人瞧不起，被人这个感谢主你就有机会经历这个敌人屡次害我我却没有胜过，好不好？我鼓励社区弟兄姊妹，我们马上6月份又有一次的这个社青的一个福音的机会。这段时间，我想区里面很多弟兄姊妹他们陆续的走出去了，也特别我们社青的弟兄姊妹我们不应该落于人后。也许我们平常我们的工作时间是下班比较晚，我们看到那些中壮年，他们都退休了这个时间多这个经济也充裕所以当然他们又是追求啦，又是看望啦，又是传福音不要眼红他们，是不是？有一天你们也会对不对？像他们一样但是在今天这个还是需要打拼的这一个年代里面也许我们还是需要听，但至少我们还是有时间像这个前阵他们弟兄们约一约周六能够早上，是不是？你们是周六早上的传福音，周三晚上周三晚上有的社区是周六早上或者再不行主日中午散了会，就是晚一点爱宴出去传个
发了20分钟单张，回来再吃爱宴的菜，还是会有的，是不是啊？就无论如何啊，弟兄姊妹经历。如果我们在对主经历上要扩大，那一定不能永远只留在我们所谓的甜美的教会生活。包括我在内，从年幼我也是活在教会生活中，所以加上个性胆怯在传福音的事上也是非常的不容易。一直到我什么时候呢？到我参加完全间训练下乡开展的时候，哇，那个对我是一个非常大的扩大。我们2个弟兄4个姊妹，就到一个乡下没有教会的地方，我们那时候去苗栗的一个客家庄叫3义，整条街上都是偶像，你们去过没有？大甲的偶像制造完之后就到3义来卖，整条街都是偶像街，我就逼着我就到那种地方去开展，然后每一间偶像店进去跟他讲。每一间偶像店进去跟他讲，当然很多是被赶出来的。那感谢主，这个对我是在一个扩大。一直到今天这段时间，我们弟兄姊妹也是婆婆们也是操练出去，我发现真的不容易啊，上街头比上讲台还难。你知道是不是？上讲台啊，至少在座的弟兄姊妹都是阿门扶持。上街头啊，可不是啊。有的时候脚要跨出去，还真的还跨不太出去。回来再祷告，再重新跨出去。感谢主，无论如何，这个对我是一个扩大。所以社区的弟兄姊妹，抓住这段黄金的时间，这段时间全教会在这里传福音的时候，但是我们在传福音的事上，能不能经历敌人在我背上扶犁而根的时候，哇，我还能够从深处来呼求神。因为人拒绝我，我想我们不会这样觉得需要从深处来呼求。